国民党基隆市党部举行新春团拜，党主席朱立伦和秘书长黄建廷等人亲自出席参加，包括小爱爸爸基隆市长谢国良、前市长张通龙、前立委徐少平、市党部主委吴国盛，以及有七位党籍市议员们也都出席团拜活动，互道恭喜。朱立伦更希望在小爱爸爸谢国良主政下，基隆市政更发展，更誓言2024基隆要赢回立委这一席。所以我们也对国良有100%的信心，也要拜托我们各位议员大家一起努力，各位里长大家一起继续扎根，我们国民党一定要团结努力，我们一步一脚印，在2024的年初，我们要能够团结胜选，把总统赢回来，把我们的立委赢回来，好不好？最后我们团结努力，基隆我们一定要把立委这个席次赢回来，好不好？好。小爱爸爸基隆市长谢国良也强调，会先好好做出让市民感受到温暖的施政。那我最近推了两个我认为在我而言很重要的政见，就是第一叫干净家园，就是我们要把基隆市要把它整理得很干净，让我们的家里的四周，让我们的街道都干干净净。我知道现在距离那个目标还有一点距离，但是我们真的非常努力。另外一个就是行人友善，行人友善呢，也是我们现在全力的要让爸爸妈妈牵着小孩，孩子们推着长辈，在基隆都能够平安的行走，觉得很安心啊。所以这一点我们跟很多其他的市政一样，我们都要全力的来让大家感受到基隆的温暖。那未来我会继续好努力，在我的位置上尽职好好做一些事情。那也请所有的长辈好朋友继续鞭策国良，继续给我们更多的提醒。那也谢谢在座的议员先进，我们都一起努力，他们的话国良都会立即这个非常的认真的看待，并且随时调整你的步伐。面对主席下达2024全力赢回基隆市立委这一席，出席的七位党籍市议员中，目前已经有前副议长林佩祥以及何淑平两位现任市议员已经开始在市区各重要路口拜年，并且树立看板最为积极，也希望让民众和党员看到他们求胜的决心，并且为立委提名党内初选热身预作准备。特别是团拜前，何淑平先到场迎接朱立伦主席，主席回给一个温暖加油的拥抱，也让何淑平笑开怀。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